好，来，对，这个算是我们以前会觉得比较好转的那种笔。哎、欸，你真的很会、欸。哦，对，这个算是台湾二世，对啊。然后，反正呢，我们接下来聊我们国中呢一定做过的事迹。所以你有看我们前面一人都有一张扑克牌，那我们的事迹只要你有做过，你就是翻红色的那一面；你没有做过，你就是翻白色的那一面。OK 第一个呢，我相信啦，这应该大家都做过吧？以前不是难免都会转笔吗？然后你会把同学的笔转到断水，但是你没有告诉他，你就直接还回去。好，来哦，三、二、一。怎么可能没有？怎么可能没有？这个是经典。你们转笔都怎么转？这是什么设计？我跟你讲啊，你给我一支笔，我不要给你看了。哦，这个超好转哎、欸。好，来，对，这个算是我们以前会觉得比较好转的那种笔。哎、欸，你真的很会、欸。哦，对，这个算是台湾二世，对吧、啊？这种，所以转一转会这样子，以前是这样啊，就是这样的，就左右，然后会，我现在已经生疏了，以前是可以一直转很久，然后跟同学比赛，就会在晚上就像这样，然后就断水了，然后有时候不是才刚买一个新的而已，我还有一种转笔是算是也是台湾式，然后是比较少人知道是这样，然后这样，我有一种转笔是直接这样丢上去，然后就继续靠，那是笔盖乱飞哦，啊，笔盖乱飞，就是那个声音就一直这样掉。然后隔壁的就黄梦俊，你干嘛、啊？我要打你！对呀、啊，跟别人借笔最喜欢借那种0.38，以前最好的、啊。你只要有一支0.38，你就觉得特别厉害。然后偏偏那种就是超级那种断水，然后又很贵。对，然后就是想要摸我的。不用赔钱啦、啊，他搞不好还会觉得是他自己不小心压到，然后弄断。哎，你真的很坏哎！没想到我们都是一群笨蛋，居然都有做过，尤其阿燕。好，第二个，我相信这应该是很多人做过，就是明明就没什么问题，可是你却一天到晚都要跑去健康中心。三、二、一。真的，以前真的是莫名其妙，明就没什么问题，就是想要去看一下健康中心阿姨到底过得好不好，有没有吃午餐啊？就大家都喜欢拿那个冰块啊，玩那个水啊，然后就故意剪个洞，有没有？难道喷别人？地上就一滩水，没有屁啊！班上最期待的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是有人受伤，因为有人受伤那一刻就是老师，我陪他去，对，一定陪他去，然后两个就都不会回来。然后要不然就是明明那个人就一个人陪他去，就要一个两个人陪他去，不知道到底在陪什么意思的。好，来下一个，裤子一定都要穿很宽。三、二、一，好像一半。那时候不知道在想什么，就是觉得有没有，明明就一件短裤，他明明就是要及腰，对不对？就是会穿到就是已经是感觉就你知道自己好像走路有风，然后再搭配那个8加9一样。我觉得各位应该都看过，很多男生就是很喜欢改裤子，改得很紧啊，很紧很紧，长裤，那就觉得好像很帅，很怎样、嗯。像我其实高一刚进去的时候，运动裤正常就是要宽宽松松的，我就改裤子，就去球场，听到那个高三学长在说，哎呦，这个大改哦，改很凶哦。所以我其实真的觉得啊，运动裤不要改其实比较好，我觉得是这样子啊。OK， 下一个，那时候 FB 刚好起来。FB 发文一定都要标很多人，三、二、一。哎，只有你们，哎，你也没有，我也没有，我也没有，你不用 FB 了，是不是？我跟你讲，我是那种到国二还国三的时候才有 FB 的那种。屁呀，真的假的？因为我就以前就认真念书啊，不太用网路啊。一般人，你看，如果我说哦，我以前就认真念书啊，谁聊我？不是，因为重点是他是台大生，所以我觉得讲出这话特别有说服力。啊 ，Jason， 你也有？有。就是因为以前就比如说什么跨年的时候，真的说那个通知会爆炸，他们可以最多可以标100个人，被标到告闭式的，我跟你说不爽就不认识。因为以前都很喜欢发那种什么，你知道感伤文，一个人的快乐，然后标99个人，真的很烦啊。然后反正很多人都会去赞我团，然后互相喜赞啊，要不然搓一下，对，搓一下。现在为什么尹嘉恩跟别人出去，然后你故意不标那些人，然后你就说尹嘉恩这样，哦，太屁了吧。下一题呢，头发一定都要长到遮住眼睛。三、二、一。哇，我真的很好奇。我以前都是剪平头的、啊。我以前是没有办法接受，就是头发短超过眉毛以
上。我们以前都觉得那样很丑，你知道那个刘海一定要这样斜的，然后遮一只眼睛，你知道那什么？锁住，还有梳子。男生就会就那种有用头发，就是什么发蜡啊，每天都抓来抓去啊，还有小镜子啊，每天一直在那边梳。我的话，我是因为我就有一点自然卷，然后有时候稍微长，就很容易就是看起来很。我以为你要说我有点自恋。那个时候就是国中的年代呢，还很流行什么终极一家王东城，对啊，那个年代就是去理发店，人家说我就是要斜刘海，对，那时候就是有一点被那个影响，然后有时候又看一些卡通，那卡通的头发不是都很浮夸吗？玩游戏，对，就是类似那种，然后看起来就是会像。啊，就是在印尼啊，你们印尼。如果就是你要就是留长头发的话，因为就是我们学校不行，就是有一个规定说，就是如果你留长的话，他会当时直接剪你的头发。哦。其实就没有人会敢留长。对，下一个就是呢，伪造爸妈的签名。哦。来，一定会的，一定会的啦。谁不会也有？哎，你不是乖宝宝吗？应该有吧，就是可能犯错啊什么的，然后老师已经写那联络簿，啊，不想被骂啊，就是偷签啊，然后跟家长说，那联络簿在哪里？你知道那时候我还会拿一张白纸。就是因为联络簿不是可能昨天爸妈会签过嘛，然后我就在那边转那个白纸离那个超近，然后在那边练习，然后我到时候我跟你讲，我已经完全会有爸签，可以照那个笔记。可是我跟你说哈，我的话，我的经历就是因为我爸妈就是很懒惰签名，然后每次见我，你自己签名。所以你以前犯错什么，他们不 care， 你知道吗？他们可能已经觉得没有希望，没救了。什么意思？你知道有些家长不是就是会签一个信，然后签起来啊，我就每张都这样，这样就跟蒙混过关。相信各位真一定都有这样做过。大家留言全部都说我没有做过，好像我们四个有这样都混蛋。比较方便呢，有时候要签什么东西，你说签那个什么房地产的，把一家房子卖掉。国中男生最常做的应该就是下课马上跑出去玩鬼抓人什么。国小吧，那是国小，国中也会吧。国中打篮球，打篮球。哎，你知道我国中的时候玩那个大白鲨，抓破头。真的，我现在这边有个伤疤。你看，大家都说有疤的男人最帅气，有没有？然后我都不好意思说，没有玩大白鲨。OK， 那我觉得其实大家好像国中生活，就是其实大同小异，该做的事情都有做。